各位亲爱的小朋友，大家好！又来到了我们线上数学课的时间。我们今天要上课的主题是国小4年级数学旋转角和图形角的合成与分解。本影片的学习重点有：认识旋转角的意义，包括平角和周角，并能解决图形角的合成与分解问题。首先，我们要先来理解旋转角的意义。今天回家的时候，采购了很多的日常用品，同学们应该有这样的经验。但是门只开了小小的空间，如下图的大小，这时候你会怎么做呢？我会把门拉开，拉出大一点的空间，像这样拉开，对吗？好，这样很多东西才搬得进去。好，那如果我们从门的上面来看，你拉开门的这个动作会像这个样子，对吗？好，拉动门之后，门所旋转的角度，我们就称这个角度为旋转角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用时钟来认识旋转角。观察时钟上的指针是怎么转动的。老师要开始播咯。好，请各位同学仔细观察，因为现在大家用的都是手机或电子表，比较少有机会去观察时钟的转动，所以大家仔细看哦。这个时钟上有一根指针，依照这种速度应该是秒针，那它是怎么转动的呢？好的，哦，看清楚了吗？好。好，小朋友，我们把吸管放在钟面上，仿照指针转动的样子，说说看，吸管旋转了几度？好，这个蓝色的图案就是吸管。好，吸管转动喽。诶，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？吸管停在4的位置，可是我并不知道它从什么时候开始的呀。哦，如果没有人告诉我它是从12开始，除非我自己看到，不然我是不知道它从12开始，我就没有办法判断它旋转了几度。或者我告诉你，哦，它开始的位置是在12，可是你并没有告诉我它停止的位置在哪个地方，那我也没办法知道吸管旋转了几度。所以这就是旋转角最特别的地方。它是一种动态的角，动作一消失，角就看不见。所以吸管旋转了几度，这个地方必须要有跟平常的角不一样的地方。什么地方呢？它要在钟面上记录吸管从哪里转到哪里。首先，第一件事要把吸管原本的位置画出来。我们叫它始边，开始的位置哦。再来旋转到某个地方哦，比如说像这根吸管，它旋转到数字4，那我们就要把它停止的地方画出来，这个叫做钟边。好，接下来呢？诶，这吸管是往这个方向转，还是往绿色的这个针的方向转呢？哦，数学上红色的这个我们叫它顺时针，绿色这个叫它逆时针。所以你一定要标示它是顺时针还是逆时针，我们才会知道它从哪个方向转过来。所以它要标上箭头，告诉我们它转动的方向。因为这两个转动方向角度是不一样大的哦。哦，好，再来第4个。这个就会是一个旋转角 ，OK，就是告诉我们哦，这个指针或者这个吸管总共旋转了几度，这样会了吗？好，很棒。所以我们来为大家整理一下，
旋转角必须要注明几件事：一，始边，就是这个指针或吸管开始的位置叫始边。好，旋转之后，它会形成一个旋转角，在它停止的位置，我们要画上中边。好，那接下来要帮它加上方向。哦，顺着时钟的方向，我们叫它顺时针方向。好，第四个，有一个固定不动的地方，我们叫它旋转中心。这样会了吗？好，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学旋转方向，这个在生活中应用非常广，大家要记起来哦。哦，顺着时针方向跟时针相同方向的，我们叫它顺时针方向。好，跟时针旋转方向相反的，我们叫它逆时针方向。一个是顺，一个是逆，记清楚了吗？好，那只要跟时钟旋转方向一样的，我们叫它顺时针。那如果跟它相反的，我们叫它逆时针，这样会吗？哦，所以吸管旋转的方向跟钟面指针旋转的方向相同时，我们叫它顺时针方向旋转。那如果相反，我们就称它为逆时针方向旋转。记清楚喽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题目。钟面上指针从12开始转动。好，第一小题，转到3是转了几度呢？我们来看看转到3的时候，哦，这样是转了几度？没错，就是转出一个直角90度。好，指针转3大格是转了90度，我们就叫这个90度的角是直角。好，第二题，转半圈到6是转了几度呢？我们让它转转看。哦，这样是半圈，所以指针是转了几度？180度，是不是两个直角的意思？好，指针转6大格就是半圈，是转了180度。我们称180度的角是平角。有没有看它的线这样平平的？这个要记清楚哦。好，第三题，指针转一圈回到12是转了几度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哦，刚好是一圈，所以是360度，刚好是两个平角，所以是360度。好，指针转12大格，转了一圈，是转了360度。我们称360度的角是周角。哦，转了一圈，一圈就是一周的意思，所以就叫周角。这三个角，直角是90度，平角是180度，周角是360度。这三个角都很重要哦。好，要把它的度数背起来。好，我们来看第四题，指针从钟面上的12顺时针方向转到1，转了一大格，是转了几度呢？像这样转了几度？哦，聪明的小朋友要怎么知道呢？哦，我们刚刚是不是从12转到3是90度？所以3大格是90度，那一大格就会是30度。有没有别种方法可以知道呢？哦，刚刚我们说了，从12到6是一个平角，也就是180度。那刚好12到6是6大格，所以180度除以6，所以是30度。所以时钟上面一大格是30度，很棒。那接下来请小朋友小试身手一下，填填看指针分别转了几度。好，你要仔细看题目哦。好，题目第一个，指针从1顺时针方向转到5，那这样是转了几格？4大格。所以一大格是30度，4大格刚好是30乘以4，刚好是120度。好，那指针从12逆时针哦，要小心，这个是陷阱题。逆时针转到10，这样是转了几大格啊？
如果12顺时针转到10，那就转了10大格。可是逆时针转到10，那就只有转了2大格。所以1大格30度，2大格就只有60度。要小心哦，不要被骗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下一个主题，角的合成与分解。好，量量看角1和角2各是多少度呢？我们用量角器来量量看。角1是多少度？135度。角2呢？角2是另外一张纸片，30度。那接下来他要问我的是，角1和角2合起来是多少度？请用算式计计看。我们的角1是135度。这个粉红色的纸片，它这个角度是135度。那蓝色的这一个是30度，所以这两个纸片的角度合起来是135度加30度。右上角那个小圈圈就是度的符号哦。好，那就等于多少呢？135加30就等于165度。好，很棒，学会了吗？好，那接下来下一题，下图中的角1是60度，角2是20度。角1和角2合起来是几度呢？用算式计计看。老师请你先把它的度数写上去。角1是几度啊？60度。角2是20度。那角1和角2合起来呢？是60加20，就这两个角合起来的度数，也就是80度。答对了吗？好，很棒。好，那接下来小试身手，换你试试看。请问下面这两个角合起来是几度呢？把做法用算式记下来。好，我们先给你这两个角的度数，60度和45度。那做法该怎么写呢？好，这个合起来就是60加上45，所以合起来是105。很棒。下一题，下图中的角 A 是50度，角 B 是几度呢？请先把度数写到图案上面来。50度写在角 A 旁边。那角 B 呢？哇，这个怎么算啊？他有没有告诉我角 A 和角 B 合起来是几度？有哦，小朋友要仔细看图示上的讯息。直角，它有告诉我角 A 和角 B 这两个角合起来有一个直角记号，有没有看到？黑色的直角记号哦。所以直角是几度呢？刚刚老师有请你把它背起来，直角是几度？90度，很好。所以我用90度扣掉角 A，就会是角 B 的度数。90减50等于多少呢？40，很好。角 B 就是40度，你答对了吗？好，再来一题。下图中的角 C 是30度，角 D 是60度，角 E 是几度呢？我们把角 C 的度数写上去，角 D 的度数写上来。那要怎么算角 E 呀？这个图案上还有给我们其他的线索吗？你看到了吗？它是一个平角。刚刚我们前面上过咯，平角是几度？180度。所以要怎么算出角 E 呢？好，要用180度扣掉角 C 的30度，再减掉角 D 的60度，就会是角 E 的度数哦。180减30再减60，就等于90度。所以角 E 是90度，你答对了吗？好，接下来小试身手，角 B 是几度呢？很棒，刚刚是不是也已经告诉大家了？
这个是一个平角，所以是180减40，就会是140度。角坡刚好就是140度。那角坡呢是几度？角坡是一个45度，要加上多少呢？90度，很好，所以加起来刚好是135度。小朋友，你要学会看直角记号哦。好，今天的课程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我们来为大家做个重点整理，要仔细听哦。由于旋转角具有旋转的特性，所以要记录始边、中边、旋转方向、顺时针或逆时针的旋转方向和旋转中心。老师跟大家提个醒，旋转角是一个动态的角，动作消失，角就看不见，所以必须要有始边记录它开始的位置，要有中边记录它停止的位置，然后要有旋转的方向。因为旋转的方向不同，它的角度就不同，所以你要记清楚哦。顺时针是哪个方向？跟时钟相同的旋转方向。逆时针呢？就是跟时钟旋转相反的方向，就叫逆时针方向。好，还有一个固定不动的地方叫做旋转中心。好，第二点，平角是180度，周角是360度，这个两个是很重要的角，要记得它的名称，还有它的度数哦。所以平角像平平的，像一条线这样，是180度，周角就是绕一圈的意思，那就是360度。我们常常说自己转一圈就是360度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好，第三个，能看懂图形角的图示，进而解决图形角的合成和分解问题。我们刚刚最后教的就是图形角的合成和分解，你要好好听懂哦。好，那今天的课程就到这边结束，我们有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